这是一个风起云涌的激情年代，这是一段充满生机的如火岁月。当先人们使用手拉肩扛进行垂直搬运的时候，留下了许多建筑史上的奇迹，至今仍然是人们需要仰视的瑰宝，催人奋进，生生不息。当工业革命的齿轮转动起来的时候，科技的力量开始影响人们的生活，也逐渐渗透到垂直运输领域。机械科技的不断进步，开始引发一场垂直运输装备的大变革。厦门康博机械成套有限公司是一家致力于推进建设机械创新，打造中国国际建设机械优质品牌的高新技术企业。作为建设机械领域的专业制造商，公司专门生产各类低压成套设备和施工升降机，为众多领域提供了理想的安全用电和垂直运输设备。公司持续研发不同型号升降机，以满足不同客户需求，并不断致力于各类施工配电箱的开发。这家集制造、改造、销售和租赁为一体的外向型、科技型、成长型的高科技综合企业，成立至今仅短短10年时间，便实现了跨越式的发展。如今，公司在厦门市集美后溪轮上工业园区内自建有2万多平方米的花园式厂房与综合办公楼。良好的环境资源与完善的配套设施，为企业的快速发展提供了强有力的支持和保障。专业从事建设机械研发、制造和销售的康博机械，始终弘扬诚信、执着、创新、卓越的企业精神，秉承服务永远超越契约的企业经营理念，建立了与国际接轨的科学管理和销售服务体系。公司一贯重视标准化生产管理，拥有现代化的生产车间，采用国内最先进的生产线，引进国外品牌的加工设备和检测仪器，如机器人焊接、数控切割、数控车、铣、糖加工、电脑检测测试仪等，并实现了技术条件模具化、生产过程工装化的质量管控。从原料采购、生产加工到产品成型，每一个环节、每一道工序都进行严格把关。主要结构件均采用自动焊接机器人完成，做到精益求精，从而最大限度地保障了每一件产品的高品质。作为康博人，一贯把科技创新视为企业发展的永恒动力，围绕制造更优质的产品，以更好地服务于客户的企业宗旨，公司不断致力于新产品开发，推出新工艺，采用新材料和新技术，并已通过3C 和 ISO 9001、2000国际质量管理体系认证。康博人始终坚持自主设计、自主研发、自主品牌，不断研究不同领域、不同国家、不同地区的消费个性和流行导向，
善于运用人体工程力学的精华，广泛汲取国内外先进的设计理念，开发出具有国际领先造型和性能的建设机械系列产品。独有的结构合理、外观大方、色彩艳丽、使用舒适的风格，得到广大客户和业内人士的认可，并广泛应用于施工现场、工厂、住宅、宾馆、仓储码头等领域。不仅畅销全国各地，而且远销欧美、东南亚等多个国家和地区，赢得了新老客户的青睐和交口称赞。在骄人业绩面前，康柏人并未因此而满足。人才是企业持续发展的根本保障，而康柏则是一个成就事业、成就人才的大舞台。康柏有一支团结务实、勇于创新的团队，他们为打造中国本土的国际化品牌而默默地奋斗。公司始终坚持以人为本的管理思想，不断引进和自主培养了大批高素质人才，凝练成精干、高效、优秀的员工队伍，努力增强公司的市场核心竞争力。在短短的10年内，公司就拥有了在建筑机械行业中经验丰富的机械结构工程师、电子电路开发工程师、资深工业造型师等一大批高级专业技术人才。走过风雨，走过坎坷，我们因缘分而相聚在康柏。康柏给了我们一个良好的学习环境和工作氛围。我对自己的成长，对公司的成长抱有很大的信心，希望能够与公司共进退。我为我们这团队感到自豪。通过持续不断的产品创新和全球拓展，不仅扩大了公司在国内建筑机械领域的影响力，而且使公司牢牢把握世界建筑机械的发展潮流，丰富了公司研发团队的设计灵感，为公司产品的不断开发更新，保持国内领先优势，奠定了坚实的基础。康柏人一贯秉承科学管理、品质可靠、挑战自我、互利共荣的企业经营方针，把客户的利益放在首位，以热忱、高效、优质的服务和卓越品质铸就品牌，是康柏人多年来孜孜以求的目标。康柏人正朝着标准化、专业化、规模化、国际化的道路迈进，能创造出这样的成绩，离不开康柏人诚信、执着、创新卓越的精神。如今的康柏正以更顺畅的体制、更完善的管理、更完美的形象，朝着集团化、国际化经营方向迈进，向着更迅速、更高效、更安全的目标奋进，为创造建筑机械更加灿烂辉煌的明天。